女子住在平房，半夜睡觉，忽然听到了脚底下传来怪声，调查一看，居然是脚底有人。故事发生在湖北省襄阳市。这天半夜，张婷正躺在床上美美的睡觉，忽然一道道奇怪的声音在她的房间响起。我平时睡觉比较轻，那天晚上我就听见不知道从哪传来的金属碰撞声。这种金属碰撞声十分的奇怪，咯哒咯哒的，听起来像是磨刀的声音。而且让张婷更加警惕的是，这磨刀的声音是越来越近，就好像就是朝着她来的，甚至已经到了她的床边。张婷立刻警惕地坐了起来，但是就在她坐起来的瞬间，磨刀的声音又消失不见了。张婷看了一圈，好像没什么奇怪的地方，心想可能是自己睡迷糊了在做梦，于是就再次躺回到了床上。但张婷的头刚一沾枕头，那磨刀的声音又咯哒咯哒地响了起来，甚至她身下的床也跟着在那里晃。我就感觉这床跟着微微的那个晃动，然后就那种奇怪的声音又出现了，有时候是咯吱咯吱的，就像小孩磨牙似的，有的时候呢又像磨刀咔嚓咔嚓的，还有水声。张婷再起身，还是啥也没看到，只能心怀嘀咕的一直耗到了天亮。一大早她出门就直接问邻居，昨晚有没有听到什么奇怪的声音。但是邻居两手一摆，他们一觉睡到大天亮，什么声音都没有听到。张婷这下嘀咕了，这难道是因为她自己睡眠浅，有些神经质了？她也只能安慰自己，这或许只是一场梦。第二天晚上，张婷也没有听到昨晚的怪声，所以张婷以为真的是自己搞错了，就抛在了脑后。结果令张婷没有想到的是，在第三天晚上，那个怪声又响起来了。这下张婷急了，她一定要找到声音的源头不可。于是她起身开始在房间里竖着耳朵到处听，声音时有时无，还有流淌的声。最重要的是，张婷可以确定那个怪异的响声就是金属摩擦的声音。张婷寻了半天，终于有了点头绪，这些声音似乎是从地下传来的。这让张婷心中一慌，要知道她住的可是平房，只有这一楼，脚底下的就是坚实的土地。你要说是水声，她还能安慰自己可能是地下河，但这金属摩擦就像是磨刀的声音，又应该怎么解释？就在张婷胡思乱想的时候，张婷房间的地缝里再次传来了声音，而这次的声音与众不同，居然是两个男人的争吵声。细一听吧，有人说话，好像是在吵吵，隐隐约约的，好像是两个人抢一个馒头，听不大清。张婷都懵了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，居然还有人为了个馒头在那里争？难道说是古代饿死的人吗？张婷心里头虽然有些发怵，不过倒是没有多害怕，毕竟她从小自己一个人睡习惯了，胆子大。就这样一直等到了早上，张婷再次找到了邻居，问他昨晚有没有听到声音。这次邻居也跟着点了点头，他也听到有两个人在地底下抢馒头。这下张婷确认自己并不是出现了幻觉，于是立刻打电话报了警。听张婷说地底下有两个人在抢馒头，民警自然是一阵狐疑。赶到现场后，发现周围的人都这么说，民警意识到确实有点问题，于是仔细勘察了一下，但民警看了一圈也没有发现什么特别的异常。没办法，民警一无所获的回去了。而就在当天夜里，奇怪的事情又变多了。早上就发现地上都是泥巴样的黏糊糊的东西，因为最近没下雨嘛，也不知道什么黏糊糊的东西，感觉很奇怪。张婷和邻居站在那里看着地上的泥巴，一阵嘀咕，这没下雨哪里来的泥巴？难道和之前的怪声有关联？或者说这泥巴就是从土里渗出来的？而就在几人疑惑的时候，忽然注意到有一个人手里提着一大袋馒头，晃晃悠悠地走进了房间。看到馒头，几人立刻就联想起那天晚上争抢的事情，莫非怪事和这个男人有什么关系？几人知道这个男人的身份，是最近一段时间刚刚搬来的新邻居，据说是河南人，来这里是专门卖泡菜做生意的。大家居住的地方原本就是个旧市场，来这里做生意没有稀奇的，但是搬过来之后，这个邻居不是开门做生意，而是直接把房间的窗户都封住了，一整天都不见人影，也不知道他是怎么做的生意。而且几个邻居还发现，这个男人胃口特别的好，每天晚上都会出来买馒头，一次就买30个，买完馒头就回屋关门。邻居只有在买馒头的时候能看到他，一天30个馒头，一天3顿，一顿就得吃10个馒头了。
原本这个新邻居因为好胃口让邻居有些议论，但怪声和馒头扯上关系，一众人就不得不怀疑他了。因为怀疑，以至于张婷发现了他更多的疑点。半夜听见外面有很多脚步声，我起来从窗户往外看了一下，发现几个人进了他家。过了一会儿，又听见咔嚓咔嚓，像磨刀声似的。不仅如此，还有邻居发现有3轮车从馒头哥家出来，晃晃荡荡湿漉漉的，不知道开向了哪里。而这天晚上，张婷又一次听到了那咣当咣当的磨刀声。不过这次让张婷疑惑的是，声音不像以前那么近了，而是越来越远了。而就在张婷疑惑的时候，第二天民警找上了门，问他是不是昨晚又有声音，而且离他家越来越远。看到张婷在那里使劲点头，民警恍然的点点头，看来他们猜的没错，这声音就是冲着宝贝来的。这话什么意思呢？原来民警当天回去之后并没有放弃调查，毕竟出了怪事不安民心可不行。不过民警并没有抛头露面，而是便衣进行秘密调查。很快民警就发现，在这片地方附近有一个刚刚发现的周代的墓葬。民警立刻意识到可能是有人在偷偷挖地道，但是并不知道具体是谁家在挖，于是决定一家家的调查。这正好调查到了张婷家，因为是报案人，所以直接亮明了身份。而民警询问完，正走出张婷家门的时候，忽然注意到有人在偷看他们。正在这个四周查看的时候，发现有一个出租房里从里面伸出了一个人头，看了我们一下，马上又伸了进来。这立刻引起了民警的警惕，开始调查这个房间。随后就发现这个房间的窗户都被砖头封住了。民警立刻意识到这是张婷提到过的那个可疑人，于是一个箭步冲了过去，把门给推开进行调查。而面前的这个人立刻用超级大的声音扯着嗓子喊了一声：“我们是卖泡菜的。”这让民警更加警惕了。两个人离得这么近，用得着这么大声吗？莫非是在给别人递话？民警随后扫视了一遍房间，房间十分的空旷，只有满地的大白菜，看起来没什么可疑。但很快民警就发现了一间被锁住的屋门，自己家里为什么要再锁门？民警要求嫌疑人把门打开，嫌疑人拿出一串钥匙，在门前试了几下，然后说钥匙不在他身上。民警可不相信他这个鬼话，于是拿过钥匙亲自试，然后第3把就打开了。门打开之后，里面有个人正在床上睡觉，房间里是几件脏衣服、2个铁锹和2把锄头。民警将睡得像死猪一样的男人叫醒，随后开始进行勘查。很快民警敏锐地发现，在他们查看床铺的时候，那2名嫌疑人十分的紧张，这引起了民警的好奇，知道这个床铺有什么玄机。仔细一探查，发现床板下似乎是空的，于是直接掀开了床板，随后就发现了一个井深将近 3.6 米的地洞，地洞特别的整齐，四四方方，民警也是第一次见。地洞垂直下去后，又横向前推进了 6.4 米，地洞挖得十分的工整，看起来十分的专业。民警一看这个方向，果然和他们料想的一样，原来就在前一段时间，张婷家后面发现了一个古墓，被命名为401大冢，被确定为东周时期的一座贵族墓。没想到科考人员这刚发现，盗墓的人就闻着味过来了。经过考古专家的鉴定，这伙盗墓贼相当的专业，他们甚至在地洞里铺了个轨道，安装了个轨道车，用来把挖出来的土给运出去。而因为他们开始挖的地方足够的近，距离墓葬只剩18米的距离，如果周围的人晚一点发现异常，估计就已经被他们得手了。而就在民警因为及时守住文物而松了口气时，立刻发现了新的异常。民警发现现场的作案工具中有4双不同号码的鞋，如果只有这2个嫌疑人，肯定是穿不上另外2双鞋的。很显然，这场盗墓还有另外2人，于是民警立刻对着2个盗墓贼进行询问，结果这才得知，这2个人只是干苦力的，在他们的背后还有老板，他们的盗墓工具、盗墓手法全都是那个老板教他们的。嫌疑人任松宪告诉民警，他原本只是一个农民，只有在农闲的时候去煤矿打工，他是一名掘工，负责采煤，而老板正是看中了他的技术好，以发大财的名义将他骗到了这里。这个老板叫程锡红，就是他打听到了这里有古墓的消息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个叫魏国辉的人，2人找到他，就在那个出租房租了地方开始挖，但是那2个人只出钱不出力，最多帮他拉拉土，挖洞这个体力活全靠他一个人在干。
任松县一个人吃不消，才让程锡红又找了一个年轻力壮的苦力来。后来他们才找到了袁豪杰，这2个就是被民警抓到的嫌疑人。至于那2个主谋，任松县告诉民警，他们2个白天基本不会现身，只有在晚上才会过来看看。至于抢馒头的争吵声，实际上是因为任松县抠得跟个铁公鸡一样，每天只给他们吃馒头，连口咸菜都没有，他们这才在地下和任松县吵起来。他说让家的人的脸面上真的丢尽了。因为民警抓人的时候不巧，2个主谋没有在，民警的通缉还在继续。不过真相大白，我们的故事也已经讲完了。地底下传来的怪声，只是几个异想天开的盗墓贼惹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